出行、怕晒还有怕热，那太阳伞是必不可少的。可怎么挑选才是更加防护的呢？来看看这把硬核、很降温、很防晒的实用风扇伞吧。首先是实用风扇设计，打开明显能感受到阵阵凉风。风扇采用充电宝式电池设计，拧盖装置，应急时还可以充手机。当然，创意风扇设计很实用，伞质量本身也是很关键。首先，伞布采用优质钛银防晒涂层，零透光。伞杆铝合金加粗材质结合玻璃纤维伞骨加固支撑，有效抗大风大雨，超结实的，很有安全感。撑起手感好，很稳固，不负重，大小适用1至2人。创意风扇伞能让我们在炎热的夏天感受到阵阵凉风，有了它，夏天出行不再困扰。同时，它是一把优秀耐用的防晒晴雨伞。说到这里，您心动了吗？